交流，所以我们没有胜负，20分钟。对，没有胜负，20分钟。好的，我们的这次无论是我们的 Remix and Soul Food， 以及我们的 Sketch Team China， 我们这2支队伍都是代表了我们两地的新生力量。 新生力量的一次激情的大碰撞，没错。我真的废话不多说了，我只需要3声大喊，我们就开始好不好？对，我们的两边要大碰撞，我希望你们也给我们一个大爆炸，好不好？好来，好，你这边先来，我们这边来吗？不用了，一起来才爆啊！爆完我们就要开始了。你先来，你先来你那声，你先。好，那我替你们这边喊好不好？好。OK， 这边就是来自于 Remix and Soul Food 我们的台湾地区，我们的最年轻的力量，你们的尖叫声在哪里 ？OK， 换我还是芋头一样，我来是不是？换我来介绍这边了 ，OK？ 这些人都是熟面孔，个个都厉害。成立了这个团想干嘛啊？用你的最大的动声，让我们欢迎更色竞争啊！ 比赛马上就要开始，鱼头，你准备好了吗 ？OK， 那么在 battle 之前，上面、下面、左边、右边，全场的人再给我来一声怎么样？ Everybody
this is Soul Food with our sketch. 掌声送给我们两地的年轻有为的 B-boy， 他们将是未来的世界 B-boy 的力量。